这一期我们来勾这款椭圆形的小篮子，迷你版的，特别可爱。我用5×6纳米的线，3.0毫米的钩针。接下来我们开始起针这里呢，我习惯了先打一个活结，然后钩11个变指针。钩的时候不需要钩太紧了，一、二、三，11个变指针钩好了。接下来开始钩底部的第一圈，从倒数第二针，我们翻到变指针的背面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凸起来的这根线叫里三。我们从倒数第二针挑这个里三，同一个针目呢，钩两个短针，就是这一针钩两个短针。接下来中间对应的每个里三钩一个短针，我们可以把前面这个短的线头放在钩针上，把线头先给它压到里面啊，这样子。好，对应的每一个针目钩一个短针。大家勾到剩下最后一针，我再来讲。好，勾到后面还剩下最后一针，也就是转角的地方，我们还是挑它的里三。上面这个线圈就是刚才我们压线的这个地方啊，等一下会给它拉紧的。现在不用管它，我们直接挑里三，最后一针的里三，同一个针目勾3个短针。这个线头我们稍微给它拉一下，大家也可以给它剪断啊。好，转角这个地方同一个针目勾了3个短针，接下来往回勾，短针对应的针目还是勾短针，一直给它勾到前面。好，到最前面这个针目了，刚开始我们同一个针目勾了2个短针，那现在再给它勾一个短针，然后和第一针勾一个引拔。这样就完成底部的第一圈，接下来勾第二圈，一个起立针。这一圈呢，我们就是在两头加针，就是上一圈3个短针，那这一圈呢就是3个加针，前面也是一样的，中间不加不减。引拔之后，还是在刚才第一针这里，继续同一个针目勾2个短针，下一个针目2个短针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这边，后面还有一针的啊，最后一针也是加针。中间不加不减8个短针，好，转角的这3个针目也是勾3个短针的加针，就变成了6针啊。好，又到这条边不加不减8个短针，勾到前面还剩下1针，我们就给它勾一个加针，这样底部的第二圈就完成了，然后和第一针引拔。一定要把这个引拔的地方拉紧啊，这里不算针数的。然后一个起立针，接下来第三圈也是在两头这里加针，中间没有变化。这一圈的加针规律呢，就是一个短针一个加针，下一个针目加针，还有一组一个短针，下个针目加针，这边又勾好2组了，中间不加不减8个短针。勾到转角的地方，我们上一圈勾出6针啊，也是勾3组的，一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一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这样子勾3组。勾好之后呢，又不加不减8个短针，勾到最前面还剩下2针，就是勾一个短针，一个加针。那这一圈大家就自己去完成吧。好，我这里已经把第三圈勾好了，两头就是转角的地方各有9针了。接着和第一针勾一个引拔，再勾一个起立针。现在我们来勾第四圈，还是要在两头加针，勾2个短针一个加针，但是我给它错开加针啊，先这样勾，这里勾一个短针，然后下一个针目加针，接着2个短针一个加针，还有一针啊，这个针目呢就勾一个短针，这样我们加针的位置就是开始的地方勾好了。然后中间又是不加不减8个短针，大家勾到转角的位置。如果是新手呢，你们是在两头，就是第一针和最后一针都要做记号啊。勾到转角这个地方总共有9个针目，我们也是同样的2个短针一个加针。开始这两针我要给它错开，就是先勾一个短针，然后下一个针目加针，中间的
两个短针，一个加针。中间有两组的，两个短针，一个加针啊，最后还剩下一针，这样勾一个短针，接着就是不加不减，对应八个短针，勾到最后还剩下三个针目，也就是还有一组加针，我这里同样的给它错开，第一针勾一个短针，第二针加针，最后一针一个短针，这样第四圈完成。然后底部这样就够了，等一下不需要加针了啊。然后我们和第一针勾一个引拔，一个提地针，开始勾上面的花样。这里呢，我们要勾这个短针的后半针，大家看一下，每个短针上面都是有两根线，我们要挑它，就是里面的一根线，就是后半针。从第一针，这第一针现在这个针目变小了啊，我们挑它后半针，只挑一根线。这样勾短针，第二针，每一针都是这样子，不用加针，也不用减针，对应的每个针目，给它勾完这一圈。第一圈花样勾好了，我们这里的总针数呢有40针，大家可以数一下。然后和第一针引拔，我们引拔的时候都是挑整个针目。就是挑两根线，这样来勾引拔，一个起立针，然后又是挑后半针，勾短针，重复勾5圈，这种也叫条纹短针哈、啊。我们总共勾5圈，那剩下的大家就按照相同的方法给它勾完。5圈的条纹短针已经勾好了。接下来最后一圈，我们勾倒钩短针，引拔之后一个起立针。平时我们勾短针的是往左边，就是这样勾，现在的是往右边啊，就是倒着回去勾。从最后一针穿入这个针目，把线勾出来，勾一个短针，下一个针目还是一样的。这个花边呢，就是勾一圈倒钩短针。勾到最后，我在引拔的这个位置再给它勾一针，因为这个地方相隔的有点远。勾好之后，我们稍微留点线头给它断线，直接把这个线圈给它拉出来，穿上缝合针，然后我们与第一针做一个连接，直接从里面这样穿进去。大家可以多给它长几针啊。稍微调整一下，这样主体我们就勾好了。接下来勾手提的部分，先取一节线头，留长一点，在中间这里勾一个活结，把刚才取出来的这个线头，就是短的这根线，放在钩针上面，然后捏住下面这里，再绕长的线给它带过来，这样就是一针，然后再把短的线头放在钩针上，绕长的线带过来，第二针。重复，我们勾27针，然后这个长度大家可以自己来调整的啊。勾好了，到后面这里，我们同时把这两个线圈给它带过来，就是给它锁一针。然后这个长线我们要留长一点，缝这个手提的位置呢，我们找最中间的，这样对折。然后大家可以数一下针数啊，我这里就不用数了。直接这样给它穿过来。我们勾好的这个手提呢，大家看上面这个整齐的是辫子针啊，就放在上面，正面朝上，它反面是这样子的，直接给它这样随便缝一下。这里我是留了2针来缝，先缝上面一针。就是随便缝的啊，给它固定上就可以了。
接着我们把这个线头隐藏到里面，然后断线，接下来再用缝合针穿这个短的线头也给它隐藏到织物里面。另外一边缝合的方法也是一样的，找相对应的位置，然后从里面这样给它缝过来，稍微留点线头。好，这里大家自己去缝一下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